那内馅的话，我觉得还蛮清爽，它是用热带水果口味的奶油，比较少见，跟真的芒果味蛮接近的，我觉得蛮喜欢的。然后里面的那个芒果优格比前面那个热带水果的内馅，我觉得也更清爽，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它其实超爆浆哎。对，它里面的内馅超多的，我觉得它的茶味是有的，它本身茶的韵味带有一点微苦的滑顺感，我觉得是不错的。大家好，我是 Jesse。那我们这一期的话，我们要帮大家介绍的是 Mr. Donut 跟宝可梦联名的一些相关产品，就是他们出了一些甜甜圈。其实这个宝可梦呢，本身呢就是在我们小时候就非常红了，甚至我玩过很多像宝可梦的游戏，但是我没有去玩过近几年很流行那个抓宝，就是宝可梦的抓宝，而且我们以前其实叫做神奇宝贝，对，就是我那个年代蛮久远的啦。之前我们甚至还玩过，像是最早有玩过什么皮卡丘打排球，还有像以前有那种3.5磁片里面的那种宝可梦那种游戏，对，基本上现在应该很少人玩过，所以其实虽然说我没有特别喜欢这个宝可梦这个卡通，但是其实对它还算是有一点点小了解，虽然说年代比较久远了。我们这一期就帮大家介绍看一下这一次 Mr. Donut 跟宝可梦联名的一些相关产品。那他们这一期除了相关产品以外，他们还有一个重点是，他们有所谓的满额，还有送一些他们小赠品，就是像他们的防水小包包啊之类。那这个部分详细资讯的话，大家可以去官网上面参考看看。对，那我们就来介绍。第一个是皮卡丘，他们联名的这个一个甜甜圈，对，给大家看一下。对，就是一个很可爱的皮卡丘的图案。那我们就帮大家试看看。那这个皮卡丘，它主打外面是凤梨可可蘸酱，那内里的话是一些热带水果的一些馅料。那我们帮大家试看看。哦，这个皮卡丘也给大家看一下。对，很多人喜欢的皮卡丘。那我们就从它的耳朵开始吃好了。好，吃完第一个这个皮卡丘这个联名的甜甜圈，它这个话是就像我刚刚说的，它是凤梨可可蘸酱，但其实吃起来的话，外面那个凤梨可可的那个糖霜啊，其实它不会很甜哦，跟我们想象的比较不一样，它不太甜。对，就算是里面有热带水果的那个口味的奶油，其实我觉得这整个甜甜圈它是属于以 Mr. Donut 的产品来讲话，属于我觉得是微甜半糖，就是不会到很甜的馅。所以其实第一个，如果你怕太甜的话，其实这个可以考虑。第二个，除了它外观很稀奇以外，它整体的面包口感搭配它外面的可可酱，就是所谓的可可脆皮吧。对，我觉得吃起来还算蛮搭配的。面包的话也是还蛮柔软，就是那个甜甜圈那个面包。对，它内馅的话，我觉得还蛮清爽，它是用热带水果口味的奶油，比较少见。一般的话，常常都是什么草莓或者说可可的，甚至抹茶是比较常见。那热带水果我也是算第一次吃到热带水果的奶油内馅。那整体的话吃起来蛮清爽的，不太甜，整体吃起来除了外观稀奇以外，蛮特别的，很清爽，蛮符合这个夏季要到来的这个季节。所以这个其实我还算推荐这个皮卡丘系列的，而且也很可爱。那再来的话，这个的话，我忘记现在叫什么，或是现在也是叫可达鸭。我以前的话叫可达鸭啦，对，它是一个可达鸭的联名的一个宝可梦的一个甜甜圈，它跟可达鸭联名的。那这个可达鸭的话，它是主打是外面的话是芒果蘸酱，前面那个是凤梨可可蘸酱，这是芒果可可蘸酱。那内里的话是好像是芒果优格的内馅。对，那我们帮大家试看看这个可达鸭，也是很可爱，呆的。这个可达鸭，这个芒果可可蘸酱啊，其实比前面那个凤梨可可蘸酱稍微再甜一点，但是我觉得更好吃哎，因为这个芒果味做的，虽然不能说它是很天然呐，对，它一定不可能很天然，但它做的跟真的芒果味蛮接近的，我觉得蛮喜欢的。然后里面的那个芒果优格比前面那个热带水果的内馅，我觉得也更清爽。整体来讲，可达鸭的我觉得比皮卡丘的更好吃，而且我觉得他们两个共同点是这一次宝可梦联名的，我以为可能因为宝可梦他们的 TA 年龄层的话可能会稍微低一点，我以为整体的口味会做的蛮甜的，就其实比甚至有一些其他时候联名的一些像可可的或是草莓的一些甜甜圈还来得更不甜呢。
我觉得这2款做的很接近夏天的感觉，然后都很清爽。这个芒果可可蘸酱跟芒果优格的内馅吃起来搭配起来，我觉得比前面更清爽，更好吃。那甜度的话，比前面再甜一些，但也没有到很甜，顶多就是在半糖上下，我觉得其实也蛮不错的哦。这2个神奇宝贝，就宝可梦他们的 IP 联名的这2款的话，我觉得都很推荐。那接下来跟大家说声抱歉，就是另外他们还有2款是那个宝贝球的联名，就是红色的是红色宝贝蛋跟蓝色宝贝蛋联名，但是因为这2个真的是本身店家说他们提供的货量，就是他们本身的数量也比较少，那他们引进的时间也比较不一定，可能销售没有像这2款这么好，所以我们跑了2、3家，真的也买不到那2个，所以这2个可能就大家自己去试吃看看。那2个话分别是好像是苹果可可蘸酱搭配优格，还有苏打可可蘸酱也是搭配白色优格的蘸酱。对，这2个话就是红色宝贝球跟蓝色宝贝球的这2个口味，大家有机会也可以自己去试试看看。那再来的话是他们这一期顺便一起出的另外2个产品是芒果波波龙尼跟凤梨优格波提。那我们就帮大家先试吃这一期的新品芒果波波龙尼，对，它就是这个波波龙尼，然后它是芒果口味的，帮大家试试看看。吃完这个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它其实超爆浆哎。对，它里面的内馅超多的，这个芒果波波龙尼，它的爆浆程度算是我少数吃过，因为以前吃过的一些巧克力波波龙尼或者说什么抹茶，它的馅料不知道为什么，我觉得好像没有这么多，或者说这个芒果波波龙尼它的内馅比较液态，所以看起来蛮爆浆的感觉。我觉得这个很爆浆哎，内馅给的很满很充足哎，只是相对比起来前面那2个 IP 联名的甜甜圈，这个的话真的吃起来就像一般我们常吃的 Mr. Donut 会有一点过甜，就至少是7分糖以上是全糖了，对，就是蛮甜的啦。我觉得我本身的话没有办法吃到超级甜，所以这个的话，我觉得除了它内馅吃起来很厉害，就是那个口感，然后爆浆口感很强。它的芒果，我觉得还是前面的那个可达鸭的芒果的口味啊比较喜欢。这个话有一点过甜，对它的糖分调的蛮高的，所以大家就可以自己斟酌一下。我的话是觉得太甜的，我就没那么推荐。最后这个也是这一期新出的产品，是凤梨优格波提，那它就是黄色的波提。对，我们也帮大家试试看看，好像没有吃到黄色的波提，都是抹茶、可可、草莓居多。吃完这个凤梨优格波提，其实它的糖度也是蛮低的哦，就跟前面那个皮卡丘跟可达鸭一样，其实是很清爽的。除了中间刚刚那个波波龙尼蛮甜的过甜以外，这个其实也很清爽。那凤梨也蛮符合夏季像我们这种亚热带地区夏季的大家很喜欢的风味。对，然后加上优格酸甜的，然后本身波提的话就跟Mr. Donut一般波提一样，就不多做介绍，就是非常有弹性，非常 Q 弹。它这个芒果加上优格的外面的蘸酱的这个可可啊，我觉得吃起来是很清爽的，这个就蛮推荐的，也是蛮少见的。如果没有吃过的话，大家可以考虑看看这个凤梨优格波提，我觉得还不错，还算蛮清爽的。最后是他们这期推出了新的饮料，他们其实有推出2、3款，但我们买1款而已，它就是红心芭乐清茶。那它特别是这一期的话，它饮料也是用跟宝可梦联名这个杯子，所以如果喜欢这个杯子的话，大家也可以去买看，我们帮大家试喝看看。这个红心芭乐清茶，我觉得它的茶味是有的，它本身茶的韵味带有一点微苦的滑顺感，我觉得是不错的。但是我觉得芭乐味稍微偏少一点点，那糖分的话大概我们没有调，因为我不确定可不可以调啦。它的糖度大概抓半糖左右，就是一般饮料店的半糖，我觉得还可以接受，没有过甜。那芭乐味有，但是我觉得没有很明显。清茶味我觉得不错，但整体的话，我觉得还可以，还不错，蛮特别的，是比较少见的红心芭乐清茶，喝起来我也觉得蛮新鲜的，也算清爽。我们这集的 Mr. Donut 跟宝可梦联名的相关产品的影片，大致上就到这边了。只是说很遗憾的没有帮大家开箱到2个宝贝球、宝贝蛋的这个联名商品，所以呢，这边跟大家说声抱歉。对，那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这段时间从5月12号开始就有发行这一系列联名产品，甚至我们刚在店里的时候有听到店员说，6月中的时候还有第2波的宝可梦联名。那喜欢宝可梦的大家有机会的话，都可以到Mr. Donut 各大门市去选购宝可梦相关的联名产品。那我们这期就到这边了，谢谢大家。